当鸡贼遇上小鸡仔等于是你太美啊。你要这样的话，我能由此延伸，大嘴花加豌豆等于石花豌豆，偷袭。那我就小鬼头加小鬼头加浦江等于管筒，猫尾草加寒冰豌豆啊，猫尾草还能加寒冰豌豆，大嘴发挥你的想象力，想不出来一点，当然是等于寒冰香扑啦。哇，好家伙，还有模有样。小鬼加鸵鸟等于渡渡鸟，向日葵加阳光菇等于阳光向日葵，豆浆加机枪等于机枪豌豆僵尸，地气加地气等于黑地气，应该是第四嘛。 No， 就是黑地气。二爷加冰车等于毒爆冰车，罚款，二爷开车看爆，这不是重点吧。坚果加豌豆等于幻身射手，小鬼减巨人等于同人，双葵加双葵等于四胞胎向日葵，不等于阳光炸弹。好好好，这么玩是吧。坚果加撑杆等于坚果撑杆，赔吧。小鬼理解缩小紫罗等于小鬼头，你这个合理好像又不太合理，只能说既在意料之外又在情理之中。飞行小鬼加飞行小鬼加巨人等于飞行巨人僵尸，小鬼加烟气炮等于小鬼僵炮，太扯了喂，大家来评评到底扯不扯。萝卜辣椒加浦江等于辣椒僵尸，小鬼加僵尸博士加坐骑等于加把漫步者，这也能把我扯上。最后你们猜大嘴加小蛙会等于